哎呦我的妈！兄弟，我回来了。哎，叫你买的鸭子呢？在这呢。哎，在哪里呀？哎呀，刚才好好的在这里，现在不知钱去哪了？你问我怎么知道啊？是不是拿大爷的钱去喝酒去了？哎呀，兄弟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当我什么人啊？那鸭子，你告诉我去哪里啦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可能在半路了。那还不赶紧去找回来？我马上去找，马上去找。哎呀，整天最败家就是你，亏我还想着煮饭呢，煮个屁啦！哎，大哥你好。嘿，什么事啊？嘿嘿，你有没有看到我的鸭子呀？什么鸭子啊？我说你有没有看到路上吊有鸭子？哦，鸭子啊，没看到。这就奇了怪的，这一路上就你一个人，是不是你把我的鸭子藏起来了？我看看。哎，大哥。哎呀，你把它全部翻乱了，我难装车啊！哎，误会，大哥，不好意思，我在前面去讲啊，对不住了啊。哎，幸好我藏得深，要不然被他发现了，以后不能干这种事了哦。小美，赶紧出来帮忙！哎，来喽！快点啊，磨磨唧唧的，要不你看这是什么？哎呀，你干嘛吓我一跳？你整天就整这种奇奇怪怪的东西来吓人。嘿嘿，赶紧把它给我安排了。行吧，一天天的就你事多。切，有的吃还那么凶。把它清洗干净，晾干水分，锅热下入白胡椒，炒出香味。炒香后把它碾碎，稍微碾碎一点，盛出备用。给它对半分开，食盐，浓加花生油一丢丢，搅拌均匀。把胡椒涂在鸭身上，给它涂抹均匀，肚子里面也来点，让它更加入味。给它腌制半小时。起锅烧水，水开后，鸭子下锅，盖上锅盖，大火蒸上40分钟。时间到，鸭子起锅，把剩下的胡椒汁给它淋上去。鸭子改刀。东山再起，名声搁流传。淋上原汤，开发喽！嘿，来喽！中午杀个鸭子，到现在还没得吃，我都饿死了。这好的食材是要时间去烹饪的，你是饿死鬼投胎吗？真的是。这鸭子怎么那么香啊？你怎么搞的？这个是最近网上很火的胡椒鸭，你别废话那么多了，吃吧。怪不得那么香，我今天要把它全部搞完。干活不让你干完，吃就你一个人吃完，吃货啊你！我吃饱了，明天才有力气干活。哇，这个屁股